问我咋，小姐，唔讲咪唔讲咯。行爽步啦，细佬，一前亲就执输噶啦。喂，大哥啊，嗱，我都系唔去，你去，点解啊？咁骚气。七尺黄床飞落魄，谋生无计作花郎。自惭愧战咗两元树，纵使我执得个绣球，都无力将妻养。必生你来叫花，或者瘦头有眼，打中你的我是平阿郎。若贵为相国东床，我阵忧无福啊！唉，好心你真系发开口梦啊，大哥！我发开口梦噶，我都唔敢睇小自己啊！话你听。你碰下运气啦，你唔去我都要拉你去噶，去啦，去啦。春梅啊，现在系咩时分啊？启禀三小姐，良辰已届，彩楼人山人海，特求抛掷彩球，祝小姐你选得如意郎君啊！多谢。你似得米啦，细佬！你哋冇声气噶，咁企喺树做咩？唉，赖死啊！企啊！咦？乜你执到个绣球，反为冇离心机咁嘅细佬？我翻啊国，翻啊国。敢望阿全奢望，小姐是金啊字啊玉啊艳，我是一个叫啊花郎，睇得自己咁低至得啊，一年六季啊字啊艳啊笑。又无力将妻养，虽得受啊求，得他心，山鸡都未呀、啊。
梦啊。你唔要我要，我知道你惊养个老婆唔起啫嘛，阿哥吓都吓翻嚟养佢嘅。嗱，而家你就时来运转，贵为相国东亚曹雄。喂，细佬啊，呢段天赐良缘，你又何必思念？我而家同你入相府报名啦！报名？大哥，大哥唔咪住啫。解下。咁嘅身世，点入去见人噶？你唔怕嘅，你而家系三姑爷嚟噃。爆事！咪生人唔生胆住得噶，跟我入去啦！去啦！去啦！龙华龙，执手求人薛平贵参见相爷。哦，你叫薛平贵？小民薛平贵，睇你南路衣衫，分明是个花郎。虽然十不受求，还是贵贱悬殊，难做我女儿的对象啊！阿相爷，你出下榜文，声明话不论贫寒富贵，以及何等样人噶噃，若把受求十得，便是相门娇婿噶，何以你寒盟背约之人而无信？枉你位列朝堂噃！好啦，你我为家啲大汉，望心望阿嫂。无力两妻无子，即刻问若取消，我愿保白衣三万两。相爷，喜呀，用那白纱强，换那红纱装啊。若把成阿言往你怀，再也想怕话求暂那配结那阿梦阿王啊，那手啊求打。我走世也不去卖呀，妻呀房啊，我喜贵子长贫，望相官你收回那无情白强吧。嘿，好嘢。
通嗰个嘅大丞相。所谓贫贱不移，方好汉方好汉。杀我！小马郎，好胆量，有何能力抗本上抗本上阿丞相？人地有理由游戏作，你竟此却权嚟欺好汉欺穷汉啊！丁言无患请顺从，有错有错，斗四十大板，严惩啊！罪错。喂喂，你搞乜？哇，系咁有理由嘅？哇，哎呀哎呀，哇，哎呀哎呀。哎呀哎呀呀，打到我师弟高扬啊，哎呀呀，哎呀，你个丞相此强权，小民挨形象啊，失信于民，张若爽、李横哲扑。道理就边个长？你有两个口舌，我唔够你讲嘛。张吴独打得太无良，若果第世投胎都要同个阎君讲明，要做官长。讲多声再打把手。相公，你且饶人。应有容人量，我本无心作攀高尚，起了绣球无眼，打中呢个薛平郎，可恨绣球招祸，江郎你都不用金钱收买，我的罗章此物摘华堂，金绣玉。我恨难忘，忽就而恨。哇！轻翻寒窑疗养。哎，你扯啦，大哥。我终知有人动手。哎寒民苦养，无非为着一点父爱慈祥啊！人人接受信任，
向花落，幸能推却婚姻，绝平碑，断绣球，选得太保为婿，可见女儿想不想又合？阿爹，想女儿苦命生性，只合大雨花落为父，我父以私利全家，女儿当从父分，从一而终，实不应从婚另嫁。宝钏非蚀郎不嫁，你切不可为我另配冤枉。哎，乖女，你是个相国千金，岂能下嫁叫化之人？细想你大姐嫁与威武将军苏龙，你二姐嫁与定远将军魏虎，而你是第三女儿，择偶自当互对互得，因我舍太保而嫁花落。今早为父已将太保求婚的要求答应三二两，你只应遵从父命啊！冇错啦，三二，你天生顺孝，都更要体顺亲心啊！系体顺亲心。重婚尚说谋，福行啊富系重夫，经啊严贫，婚姻为难，苍天赠啊修求得中心，我为我双娘看问，你极乖也好啊！三姨不答应，为呀夫啊分啊，你是我双门之女，点能怪呀？相夫中，你如花落无名份。襟卿之言诚有理，钟情啊亦苦，今早不孝寡人啊，彩球反夜莫姻缘，自古多情偏多恨啊！女儿望说从前事，再提前事，梦啊分心。
为了女儿哭恨啊，当解呢个老人心啊，是狼行战，何因你受苦啊？挨呀喷，佢乞食在街头，只有挨饥呀紧啊，夫妻贫贱万呢愁，侵啦逼妻离婚，免使你长抱恨啊！我把权力运呢一点迟呀长，我躲得了啊！情啊！妻可不论家常，情意分。哎呀，彩楼宅配，人尽皆知，怎能不嫁薛郎？你说女儿不能答还。畜生！可怜你甘为妇女，从此斩断妇女之亲。阿爹，你如此压迫女儿，我宁把妇女关系脱离，也不遵从父训。三娘，你为师前为孝道呢？三姨，望你三思熟虑，不可背叛老贤亲噃。人老怀殊悲愤啊，是何因事？皆何因啊？岂容你一意便孤恨啊？若嫁是郎为父君，立刻脱离关系，斩断父女啊亲生。担当为父命，驱逐你出门。我无情驱离，这是当真？当真？可以？可以？三段亲情无父爱，竟然逼我弃郎君啊！条颈嘅硬成钢，话你两句就要离，我言出就必行，以善一去你莫归，立刻击掌你敢唔敢？老夫逼女儿，我泪珠难在人，击掌在西凤，唔敢都要敢。是女儿亦父亲，只因逼嫁我难答允，成命望收回，从一而终我求父允。我闹你，女儿闹一面孤寒，我之眼露田红，逼掌西凤，将你无情啊去扬问。从命交还老。
须交回首先，都远未呀可行嘅。另外你皆华衣，恨你罗贫，然后再留意我怨你。两边主上封他做大官，
相信不久就回家转噶。我买定元宝和香烛，阿弟妇你快啲准备嚟拜祖先，拜祖先啦、啊！
你估你阿爹真系咁好心？佢不过想拆散我哋夫妻嘅啫，三姐。吓？点解呢？善郎？含露苏，言那妻，你父命啊，为自难忍。别奉你呀、去力主我佛啊，那西呀、请主上问罪，轻那事，即日要长。那箭，箭我做马步啊，先行马鞍啊，大军在教蛙村待呀明，不久便要出大关。便要分离，所以我赶着回家，将你一片
天剑。恨神无情君临，真是难忍心酸。Thank you.
部分唱情诗。